欢迎收看本节目，我是主持人小翔。北京时间11月30日，在新赛季训练营即将开始之前，联盟仍有多笔补强诞生，3笔大签约正式达成。快传迎喜讯，勇士交易威少，方案太愚蠢。雄鹿方面，球队官方宣布正式签下后卫 TJ 奥古斯丁。对于字母哥这样的球员，和他搭配的后卫必须是能投3分的，而布莱德索不符合这一条件，因此布莱德索休赛期被雄鹿送走了。08年的时候 ，TJ 奥古斯丁还是联盟菜鸟，有媒体形容他是山寨版保罗，未来必成大器。没有想到奥古斯丁职业生涯颠沛流离，不过对他来说，加盟雄鹿是合理的选择。这支球队比魔术强不少。据悉，奥古斯丁和雄鹿签下的是一份3年2100万美元的合同。上赛季，奥古斯丁场均可以砍下10.5分、2.1篮板、4.6助攻。黄蜂方面，今天正式通过先签后换，得到了海沃德。薪资专家 Bobby Marks 报道海沃德的新合同，这是一份让人难以理解的1.2亿美元大合同。海沃德在未来几个赛季一次会得到2850万、2990万、3010万、3150万。为了签下海沃德，黄蜂还裁掉了巴图姆。巴图姆的薪水，黄蜂将会在未来3个赛季陆续支付，每年900万美元。有球迷调侃，乔丹已经算好了合同，付完巴图姆3年延伸工资之后，刚好接上了海沃德的延伸工资。此前，专家普遍认为，海沃德跳出合同之后，只能获得一份年薪1500万美元左右的合同。不知为何，乔丹愿意给他这么大一份合同。太阳方面，球队官方宣布，他们和前锋达里奥·萨里奇签下一份多年续约合同，为3年2700万美元。上赛季，萨里奇场均可以砍下10.7分、6.2篮板、1.9助攻。外界认为他的这一数据完全配得上更大的合同。下赛季，在传球大师保罗的帮助下，想必萨里奇会打出更加稳定的数据。今年休赛期，太阳引进保罗、加洛维和克劳德，下赛季他们有希望冲击季后赛，打破球队10年未进季后赛的魔咒。而这一切都要归功于球队总经理詹姆斯·琼斯。勇士方面，美媒 AY 报道了一则关于勇士3换1引进威少的交易方案。这则交易方案看起来非常愚蠢。勇士送出维金斯、鲁尼和乔丹普尔，从火箭交易得到威少。美媒认为，库里和威少将组成西部最强的双控卫组合，勇士将有机会冲击总冠军。而在笔者看来，这笔交易方案非常不可取。威少和库里并不兼容，两人都需要大量的球权。此外，勇士还需要薪资的问题。威少、库里、汤神和格林4人的薪水，未来能让勇士交不少奢侈税。对于勇士来说，交易来威少，送走维金斯、鲁尼和乔丹普尔，是对锋线和内线的削弱，勇士的防守将变得支离破碎。因此，这笔勇士交易威少的方案太愚蠢，发生的可能性不大。今天的节目就到这。如果您喜欢我们的节目，欢迎点击订阅收藏不迷路。